你同学啊？你怎么？同学啊，你对。你同学不是同学啊？你怎么在银行哦？同学啊！我跟你嘛在银行上班呢。那是同事，银行上班那是董事哦。董事跟董事你不要混了。那个乌鱼子这个两片五百，最好买个几千块啦，也没有很多。那乌鱼子有两种，一种是晒好的，一种没晒好的。这个这边的是没晒的乌鱼子，这个是没有晒的乌鱼子。然后右边的是晒好的乌鱼子。没有晒干的乌鱼子，没有晒，弄个来这掉晒的。这无晒的哦，这无，这是无。无掉晒的。这无晒乌鱼子哦。无晒。啊，这边是有晒乌鱼子哦。这晒鱼啊！这这边是有晒乌鱼子哦。这边的乌鱼子是两片五百啦，有加晒的，跟没加晒。哎呀，这边有，这边有晒的啦，啊，这边是无晒的啦。还有无晒的。好，拜拜。啊，你左边无晒的偌济钱？无晒一包两千啦。无晒一包两千啦。晒够好食啦，晒够鲜。无晒的啊，啊，这有晒的吼，两片五百。煎两嘛好，煎两块，煎两做只啊。对啊，这个煎嘛，好煎两啊，两煎两为啥？炖煎蛋呐。哦，对啊。人炖了，无个生啊，个煎，个煎。无生，你是刚食就有生了啦。身体健康的你。你要吃中风，吃没有惊起啊？章鱼脚的，因老一直念章鱼脚。章鱼脚来，不是。我想到伊可能不爱吃，你知道？闽中早，你要吃，甲你提门机尔，甲我讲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帮你叫鲨鱼。没有。那个是朋友，买那三百就好了。香河枣那是朋友，那个手不方便，那手不舒服。五百啊！一条就好了哦，太多我会吓死。一条三百啊！那个就好了。来。哎，这是免考了呢。免考了啦。搞冲三十。哇！四十五八。好，出出出。